他会提离职，他应该是想过了这件事情。既然他已经想过了，对他来讲，这件事情是突发事件吗？那对你来讲，你从来都不知道胡文清他想离开这件事情，他突然间跟你提离职，对你来讲是意外还是意料内的事？意外。所以大家也举例思考。1、2、3，请挥音，干 ！DA。好，既然员工要离职，对你来讲是一个意外。因为这时候出现几种情形，如果这个员工是你不想留的员工，通常这个时候有些人啊比较没有水准的主管，一开始就说好没问题，好你走吧。这是比较没有水准的主管哈。另外一种主管呢，突然间翻脸了，晶晶，我对你不好吗？公司办培训哪一次我不是优先送你去上课？公司每次调薪哪一次我不是调你比较多一点？你到底有没有心？有没有肝？有没有肺？有的主管突然间就翻脸了，有没有？这是比较没有水准的主管。好来，这个员工假设是你喜爱的员工，你希望他未来有很好的发展的员工，不管他是要调离这个部门，还是要离开你的公司，我们统称为他就要离开。好，假设是爱将，这是你的爱将。爱将要离开，爱将求去，有几个处理的步骤。第一步，原则同意。原则同意，来，刚刚前面讲过了，你知道原因吗？你不知道原因。如果你跟他说我不准你离开，请问他这个时候跟你说什么？让我辞职。所以你跟他讲说，我不准你走，请问你问得到后面的事情吗？重点是什么？你要去搜集资讯，会同意吗？这个资讯从谁那里能够得到最直接的第一手资讯？他本人。你从其他人身上打得听得到吗？所以第一件事，原则同意你才能够去了解他的问题。好，再来呢，你原则同意之后，第二个，你要掌握去向。你总要知道他往哪走吧，往哪去，去到什么地方。不管这个人是不是你的爱将，或是你巴不得他赶快走的员工，你都要先知道他去哪里。如果你知道了，听完了，这个人不是你喜欢的，你巴不得赶快走的那个员工，你就直接跳到第5步。第5步叫做什么呢？叫做祝你幸福。祝你幸福，祝你幸福，送你上路。好，这样说拜拜了，你就可以同意他了，让他离开。这是什么？这是对于不是你喜欢的人。但如果是你的爱将呢？如果是你的爱将呢？你要争取咨询。争取咨询，看你有没有机会跟他多谈一谈。好，当时我底下一个小朋友，他大学本科毕业之后就在我底下工作5年，我喜欢这个小孩，公司推了几个项目都在他手上完成，我还蛮喜欢他的。然后我觉得这个未来有些发展，他有一天就突然跟我说他要走，怎么办？我很紧张，按照这个原则，你要离职，我不反对，但是我可以知道，对原因吗？你想去哪里？还有你想去哪里？他在跟我讲了，他说那家公司，他跟我讲他想去哪里？他想去网游，做网游的公司，他想去那个地方，因为那个时候网游的公司正在已经到了一个就是已经一段时间了。准备往上冲的一个阶段，他觉得那是对他有很好的机会。我说：“哎呀，网游公司刚好我在游戏产业，在网游产业也有认识的朋友，
那我就问他一件事情啦，那我可以帮你去了解一下吗？我可以帮你了解一下这个产业或这个公司。我说老大，你愿意帮我问一问？很好，谢谢。他说那我就说了，我帮你了解一下。他离开之后，我就马上打电话去了解一下这个状况。好了，事情都跟我讲完了，其实我有点担心，因为那个公司3年内走了5个 HR 组，他是要去接那边的培训的副理，这个培训副理在3年内走掉了5个，3年走掉了5个，最长的一个就是他的前一任，就是刚刚离开的这个，干了1年。再往前推，你看4个人只做2年，这位置好做吗？显然公司有很大的问题。的确，我那个朋友告诉我说，他们公司有很大的问题，内部沟通有问题。我听完之后，我要怎么跟他讲？我跟他说，那公司有问题哦，你最好不要去哦。请问他会答应？他会接受吗？不会接受。问回来了，接下来怎么办？这时候我们就要进到第4步，叫做避重就轻。避重就轻，如何避重就轻？我问过了，我打了电话聊了，把这事情都收集到了之后，我也没有立刻找他过来。但他觉得奇怪，老大都不知道我怎么回事。第2天傍晚，他终于沉不住气，他自己跑来找我。他说：“老大，你有没有帮我去问？”我说：“我问过了。”他说：“那怎么样？怎么样？”因为他对我很信任，所以我在想说，我要怎么跟他说？我要说，他们公司要做一个新的方案，一个新的项目。他说：“对啊，他们要推这个 e-learning 的这样的一个课程。”哦，对。我想，当然这个当中，我相信在推动过程当中，会碰到一点点的挫折。我们过去推动专案的项目的时候，你也碰到一些难处、一些阻碍，这你也知道。他说：“对。”我相信以你的能力来讲，这都不是问题。你放心好了，你现在发现你可以处理得很好。所以这对你来讲，其他通通都不是问题。好，我在讲完之后，所以那个要不要稍微那个准备一下？我们看看什么时间。他说突然间他就留一句话给我说：“老板，你说其他都不是问题，会有什么问题？”他说没关系，我来想想看。他就走了。第2天下午他又来找我了，他跟我说：“老大，请问一下，你知道吗？”我说：“什么事情？”你知道那家公司？你昨天跟我讲，昨天那家公司上一任待多久？你说1年对不对？说对，1年没错。你知不知道这家公司3年内走掉几个主管吗？我说我不知道。3年走掉5个主管，你知道吗？而且你知不知道，另外那个4个人2年内就被干掉了？你晓得吗？他们公司里面沟通很大的问题，他们董事会跟他们的总经理不合，还有各部门之间有很大的问题，这你知道吗？我说，我没有听那么多好，讲完之后，他说，我觉得我过去恐怕也不一定待得很久，搞不好跟前面的4个其中1个一样。他就后面拖了一句话，他说，老板，我的辞呈在哪里？这时候，我就从抽屉里面拿出他的辞呈。请注意哦，那个辞呈你不要拿到就签字哦，上面一定要是空白的，你知道吗？你都已经签了，他告诉说，你都签了是怎样？买别人就是不要我的意思嘛，所以不能签。然后这拿出来，这时候跟他说，这时候拿出你的笔，我就跟他说，这也是一个不错的机会，你要不要试试看？要不要考虑看看？这叫什么？就是假装了一下，还是稍微演一下，然后他就冲过来一把抓住他的辞呈，说：“对不起，老板，我不走了。”然后我跟他说：“你要不要再考虑一下？”他当场就把它撕了，他说：“这件事情当中没发生过，我会去忙了，拜拜。”他就走了。当他送他出去的时候，门一关上，我心里做一个听到心里面做一个动作 ，yes， 我把他留下来。当然留下来之后，他还多了2年，他才离开。后来还是离开了。我说整个产业正在萎缩嘛。后来我推荐他去另外一个不错的公司了，我推荐他去的。好，这件事情呢，你在回答他问题的时候，避重就轻。你要引起他心里对这个问题，心里面产生一个疑问，他在问你问题，
他问你问题的时候，他自己再去探寻，那这样子，你留下他的机遇会不会比较大一点？会。哦，有人说什么尝试改变他的主意，跟他讲说，你对我部门有损失，而且你离开，对你也是个损失，好吗？就在过去这一段时间以来，从来他都不晓得，原来胡文清对我部门这么重要，我胡文清对你部门有这么大的贡献。当我要离职的时候，你才跟我说，你很重要，你知道吗？你知道我很爱你吗？思念总在怎么样？分手后，对不对？离开之后，你才觉得说，哇，他好重要哦，我好喜欢他哦，有用吗？这叫做于事无补啊！而且反正只要最后造成大家觉得彼此之间可能甚至撕破脸。所以这时候比较适合的做法是，你先知道，但如果他真的，我们来讲，假设经过这样一个咨询，你也避重就轻回答，他也真去思考过了，这件事情真的对他有帮助，而且对他未来发展是有帮助的一个工作机会，你还要强留他吗？有一句话说叫留来留去，留成仇。你硬留有没有帮助？没有帮助。你硬把他留下来了，他心里会不会开心？肯定不会开心，肯定不会开心。所以这时候，不如祝他幸福吧。